他头3个星期支原体了，然后现在老咳嗽，没那么多了，但是每次一咳嗽深。还有就是这孩子体质，我觉得没那么好，就还没怎么跑2圈呢吧，这眼底就发紫。孩子平时吃饭怎么样？吃饭就是老人揣的比较多，吃米饭什么必须得1碗。现在跟着我们就是爱吃多少吃多少，大人都习惯了吃多。记住了，晚饭8分饱。姑娘比较喜欢吃什么东西？肉，甜的。对，你把这个问题都一点点到了。肉可以吃，但是不能太多。大便现在每天都有吗？排着费劲吗？就是你得天天逼着他吃完饭蹲着去，要不去也就过去了这事儿。记住了啊！中医说肺与大肠互为表里，治疗上也说清肺热必先清大肠热，所以大便这个问题在小孩来讲特别重要。现在几年级？4年级。咱们学校课间有2件事要安排是什么来着？上厕所喝水。对，你看把这个已经安排到日常里边，特别重要。所以咱们自个儿有尿排尿，有便排便，不憋着。再一个呢，目前天气凉也不渴，但是润一口。